您好，欢迎收看十点不一样，我是黄欣桦。首先带观众朋友来关注这周的国际情势。回敬北韩在周五试射了火星十七型的洲际飞弹，还在朝鲜的中央电视台播放了13分钟的报道型电影，还把试射的过程像是拍电影一样的剪辑手法呈现，更请出国宝主播李春姬来播报，强调火星十七型的洲际弹道飞弹功能，还说是世界最强的战略武器。北韩不断的危害东北亚的局势，所以呢，美日韩也赶紧回敬了紧急军演，恫吓金正恩不要再轻举妄动。而这次军演当中呢，美军的 B-1B 轰炸机也同时现身了，传出它从美属的关岛起飞，2个小时就已经抵达北韩，飞越了朝鲜半岛。而 B-1B 轰炸机拥有优异的隐匿性，而且可以搭载核子武器，长程的续航力以及超音速的飞行能力，所以被外界认为是金正恩最惧怕的轰炸机。用22轮发射车载运的飞弹在磅礴音乐中登场，这是朝鲜中央电视台为火星十七型洲际飞弹制作的报道型电影。说是电影，真的没有夸张，因为长达13分19秒的影片，有音乐，有特效，还有夸张对白。北韩官兵连讲话都带 echo， 而且飞弹发射过程，北韩官媒出动五 G 拍摄，极尽所能夸大飞弹威力。신형대륙간탄도미사일화성포17형은최대정점고도6040.9km 까지상승하며거리999.2km 를4135초간비행하여这部射弹微电影不止让北韩的火箭军首度公开亮相，连北韩第一千金也第一次出现在世人面前。North Korean state media referred to her as his beloved child. That may be a signal to much of the world, of a possible successor. He's going to do anything to protect his family and his regime and his power. CNN 记者认为，金正恩想用核弹守护北韩的金家王朝。其实，在射弹电影的结尾，李春姬也这么说。세계최강의전략무기로서의위력한전투적성능이또다시검증됐습니다핵에는핵으로정면대결에는정면대결로世界最强武器火星十七型飞弹俨然成为北韩的国家骄傲。 TVBS 新闻综合报道。除了频频试射飞弹让国际社会紧张，北韩领导人金正恩的女儿也曝光了，所以外界现在揣测是否动机不单纯。有北韩方面的专家也认为金正恩在宣告他的接班人。更多的分析交给作恒。好，北韩领导人金正恩他又再度的跃上国际媒体的版面了，为什么呢？这一次哦，是因为他的爱女是难得的曝光了他的长相。我们来看到呢，就是这几张照片哦，这个是金正恩，而他牵着的就是他的女儿。这是北韩中央通讯社哦，他们公布的一个照片，说金正恩和心爱的妻女来视察洲际弹道的飞弹试射，也引起了关注。那当然，为什么呢？就是因为他过去其实没有提及过有关于他的女儿事情，更别说证明这个存在。那其实根据南韩的情治机构就透露说，金正恩和李学主在婚后是育有3名子女，一个是2010年，一个就是2013年，也就是这一位金珠爱，另外是2017年还有子女。那为什么要这样曝光呢？就被认为说这是不是要把他当作是指定继承人。前 CIA 的太原就提到说，金正恩是想要展现第四代的光明前程，要金氏放弃武器，形同是自取灭亡。而再来关注乌俄战争，战事失利，俄军是狼狈的退出了赫尔松。不过有俄罗斯方面的专家认为，俄罗斯总统普京可能会在2023，也就是明年的新年之后，颁布新一波的动员令，规模更大更全面，同时还要颁布戒严，防止人民外逃。不过与此同时呢，俄罗斯现在是针对乌克兰全境展开了空袭的压迫战术，希望可以来消耗美军的军援，来压垮乌克兰的防空
空系统取得最后的制空权。而现在最显而易见的是，乌克兰的供电系统饱受摧残，首都基辅可能会面临全面的断电，而全国的电网也面临了崩溃。如果俄罗斯十天之内再不停火，恐怕就会出现了供电困难的窘境。而俄罗斯虽然退守了，但是现在他们曾经占领乌克兰的三成土地，留下了非常多的地雷，乌军已经手扶失土，还得忙着清除这些不定时的炸弹。乌克兰赫尔松的周末夜，尽管天色还没全暗下来，但除油槽的大火却把附近照得光亮。当地政府指控这是俄军两枚飞弹轰炸的结果，也是赫尔松光复以来第一次有油库遭到俄军袭击。And as long as the war goes on, there will be more and more towns and villages like this. 俄军持续锁定乌克兰的基础建设和能源设施轰炸，也让各地民众得自己砍柴或拿小发电机设法克难过冬。The matches are wet, the candles are bad. This is a torment. Найбільше проблем з електрикою. Київ і область, Одеса і область, Харків і область.放眼望去，发电厂和变电所几乎都成断垣残壁。乌克兰电力公司统计，已经有15座能源设施毁于俄罗斯的轰炸，供电量只剩下过往的五成。Такі об'єкти є пріоритетними для нас. Вони також більшість з них обладнані автономними джерелами живлення, тож.Ситуація на цих критичних об'єктах стабілізована. 电力公司已经拼尽全力修复，还是赶不上俄军飞弹破坏的速度。断电最严重地区几乎都是乌克兰刚收复领土。CNN 引述当地官员说法，除非俄军先停火个十天半月，否则乌克兰的电网恐怕很难撑过下一轮轰炸。They would not have been possible if it hadn't been for these weapons. If the Republicans are saying they're not going to support anything until they get a full accounting, that's going to be a tall order to do it. 但美国其中选举后，共和党确定重掌众议院，也让白宫军援乌克兰的计划面临更多挑战。乌克兰缺乏的防空系统，如果无法尽快到手，这个冬天乌克兰人的生活恐怕会非常难过。 TVBS 新闻综合报道。俄罗斯飞弹袭击之下，重创了乌克兰人的用电的系统。而刚刚被乌军解放的赫尔松，不仅出现了俄军虐囚的尸体，还有幸存者出面作证，俄军是电击、殴打、凌虐当地的军人跟居民。巨大飞弹弹头埋进厚厚的一层土里，接着工作人员按下按钮。引爆瞬间，土石喷到高空，这枚被拦截的俄军未爆弹终于解除威胁。民众拍下拦截瞬间，半空中炸出火光。虽然大多数俄罗斯飞弹火箭都被乌克兰防空系统拦下，但漏网之鱼杀伤力很惊人。扎波罗热附近村庄深夜遭到轰炸。Приблизно около трьох ночі. От, три взрива почув. Ну, я зрозумів, що десь рядом. Все, більше нічого. А це вже утром сьогодні я узнав, що десь в цьому районі. 民宅全毁，倒成瓦砾堆。有四个人被拉出来时已经没了呼吸。10человек. В одній сім'ї 5 чоловік, в одній 2, це ми знайомі. В одній сім'ї 3.连续两天，俄军狂炸乌克兰。虽然俄罗斯坚称摧毁军事设施，但死伤都是无辜平民。Була чергова російська терористична атака. Зранку десятки ракет, цивільні об'єкти, головна міша. Five missiles shot down over Kyiv today. Four drones also shot down, according to Ukrainian authorities. 更让乌克兰人担心的是，能源设施被炸坏，冬天取暖恐怕有困难。基辅周四开始下雪，广场展示的俄罗斯军车、坦克也盖上一层白霜。It snowed today in Kyiv. Winter's clump. You've been there. We've been. It's really cold there. And for him to be taking out heating systems, electricity systems, water. 连和乌克兰电网互通的隔壁国家摩尔多瓦也因为电力供应不均，输电瘫痪。We have appealed to the consumers to lower their consumption specifically.
in peak hours. That's very important. Ne încălzim numai noapte, lumina o stângem, stăm prin întuneric, mai mult la televizor seara. Asta. Cât mai mult, cu atât mai bine pentru consumul nostru. Deci. 而在上周才回到乌克兰手中的赫尔松，除了一片欢欣景象，当地居民也忙着把俄罗斯 SIM 卡换成乌克兰版本。нашу победу наконец-то, что мы освобождены. Слава Украине! Героям слава! Все будет добре, все будет Украина. 但就算俄军丢失重要城市赫尔松，俄罗斯还是坚持继续打下去。Украинская сторона не хочет никаких переговоров. Специальная военная операция продолжается. Ее цели должны быть достигнуты.克里姆林宫怪乌克兰不愿意停战，但乌克兰的说法是，俄罗斯全面撤军后才愿意考虑谈判。Ukraine feels the wind is in its sails at the moment, that it can have further successes on the battlefield and isn't likely to settle for political negotiations that fall short of its aspiration at the moment. The battle would have to change around for that to occur. 俄军离不开乌克兰，战场表现又难堪，这让俄罗斯总统普京陷入尴尬局面。身边小老弟。哈萨克总统托卡耶夫除了今年七月表态不认同顿内茨克和卢甘斯克是独立国家以外，外交也渐渐倾向西方。Чем сильнее будет разрастаться кризис в России, тем легче будет Токаеву и его окружению продавать сотрудничество якобы с западными странами в обмен на то, что те убирают критику демократических реформ или прав человека с политической повестки в двусторонних отношениях. 或许普京也知道情况不妙，在粮食议题上态度放软。Turkey, Ukraine, Russia, and the UN had come to an agreement for the rollover of the Black Sea Grain Initiative. Russia again heard and apparently felt that the world would not accept Moscow refusing to extend the agreement.不管是碍于情势还是释出善意，黑海粮食出口协议延长120天，至少确保到明年初粮食危机不会重演。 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一度引发北约与俄罗斯紧张坠落波兰的炸弹究竟来自何方？乌克兰派遣的调查小组已经进入了事故现场参加调查，希望可以找出是来自俄军发射的证据。不过波兰政府最新还是定调，把源头指向乌克兰的防空飞弹是误射。波兰军乐队一边奏乐一边缓慢行进，要为死者送上最后一程。这场葬礼是为一名仓库经理举行，他是在波兰境内被乌俄战火下的飞弹袭击的两名罹难者之一。另一位死者的葬礼也会在当地时间20号举办。Nic się nie zapowiadało na to, żeby ta wojna miała tak, że tak powiem, przyjść do nas. Aczkolwiek, no niestety się taka sytuacja wydarzyła。现场还能看到飞弹在地面炸出的坑洞，建筑钢筋外露，瓦砾碎片也洒满地。这起轰炸可说是差点引发第三次世界大战。但到底是谁射的飞弹？西方国家和波兰的专家持续在现场进行调查。包括来自乌克兰的调查代表团车队也抵达参与调查行动。不过目前波兰政府已经先定调，这起爆炸疑似就是乌克兰防空飞弹所引起，是一场误射意外。而同样也有新的调查结果，九月份北溪天然气管线的漏气事件，瑞典政府发现有爆裂物痕迹，证实是人为破坏。德国也表示会持续查清。Und wir können sagen, das wird Putin nicht gelingen.Wir halten den Lügen Fakten entgegen。针对管线漏气，西方国家剑指俄国，俄方则是回应会继续等待完整报告出炉。为了找到幕后元凶，各方接着将再进一步调查。TVBS 新闻做不到。而焦点回到亚太地区 ，APEC 峰会已经落幕，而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密集的双边会谈，在昨天又见了泰国的总理帕拉育跟美国的副总统贺锦丽。而美国的媒体就分析了，其实美中双方在非常多的议题进行磋商，但是针对北韩的频频试射飞弹的挑衅，似乎没有达成共识。萨瓦迪卡。一对夹道欢迎，泰国总理帕拉育19号在总理府会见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中方高度重视发展中泰关系，我们站在新的历史起点上，愿同泰方弘扬中泰一家亲特殊情谊，构建更为稳定、更加繁荣、更可持续的中泰命运共同体。
除了场面话，双方会后发表联合声明，强调加强互信，其中当然也少不了说泰国维持一个中国政策，支持一国两制。就在同一天跟习近平见面的还有美国副总统贺锦丽。 Talking about the importance of avoiding conflict and encouraging cooperation on issues of global concern. That's according to Chinese state media's readout of the brief conversation. One issue though that the United States and China are not really cooperating on is the issue of North Korea, which has been launching missiles at an unprecedented pace throughout the year, including this ICBM launch of what North Korea calls a new kind. 相对于习近平密集会见各国元首，我方除了代表张忠谋积极拼外交，连日来在曼谷各大百货公司跟重要路口也可以看到台湾的形象广告，标题是给世界一个更好的台湾。而不同于往届的 APEC 总会在闭幕当天安排各国领袖穿着东道主传统服饰大合照，今年或许是碍于疫情没有这项环节。 TV 新闻朱光宏、庄志伟综合报道。大陆海上核威者的主力六艘核弹潜艇传出已经列装第三代的洲际潜射弹道飞弹巨浪三型，而这打击的范围恐怕可以打到美国的东部。更多的讯息交给左恒。好，美国首度的证实，中国大陆的海上核威者主力，也就是有六艘的弹道飞弹核潜舰，都具备有巨浪三潜射导弹。那当然呢，美方说他们来密切追踪之后发现这样的事情。这个巨浪三型的导弹为什么引起美方特别的关注呢？因为它的射程估计可以突破10000公里，等于说呢，能够由中国大陆直接的轰炸美国本土，而且核反击能力是大大的增强。这当然也严重的影响到美国的安全哦，对他们是具有非常大的威胁。所以呢，美国的战略司令部司令理查就提到说，现在啊，他们等于说中国大陆可以从安全的南海直接发射这个导弹威胁到美国本土，也就是说这个巨浪三型也改变了美中军力的方程式。而美国国防部在10月底公布了核武的态势评估，其实调整了美军的核武战略主动权，会将针对可能的威胁先发制人，率先打击，很有可能就是针对中共、北韩还有俄罗斯等集权国家。而台海的议题部分，军事部署似乎越来越朝向战略清晰。美国学者甚至认为，如果中共试图要封锁台湾，美国可能会派海军驻守港口。今年8月，美国空军全球打击司令部发射义勇兵三型洲际弹道飞弹，9月再试射一次，而在今年6月，中共测试反飞弹拦截技术，美国海军俄亥俄级核战略潜舰马上连射4枚三叉戟弹道飞弹，三叉戟射程超过11000公里，每枚飞弹能携带3到12枚分导式核弹头。若再由潜舰发射，神出鬼没，简直防不胜防，无疑是防守方的噩梦。无论是义勇兵还是三叉戟，都是能搭载核弹头的战略级武器。根据美国国务院公开资料，美国握有3750枚核弹头，这就是针对中俄、北韩等敌对势力最强大的战略威慑。美国国防部在10月底公布的核武态势评估报告中，直接明言不排除率先使用核武，对于威胁美国本土、驻外美军，甚至是美国盟邦的非核武战略威胁来进行率先的打击。这也打破了自冷战以来不率先使用核武的战略原则。美军这项在核战略上的重大转变，形同宣示，一旦集权势力有任何轻举妄动，美国将不排除以核武先发制人。会用到核子武器，基本上就是第三次世界大战了。修改这个核子武器的使用准则，对它的所谓的核子保护伞，其他的不管是日本也好、南韩也好，其他国家来说，也是对他们进行一个再保证。美国的政策重心已放在印太战略，头号假想敌当然就是中共。一系列的军事表态也逐渐转向战略清晰，但另一方面却等同在逼迫中共做出相对的反应。If the problem is China doesn't believe that the United States would intervene to help Taiwan, then a policy of strategic clarity makes sense. So there's no miscalculation on China's part. But this is a problem that doesn't exist.
As far as we can tell, China expects the United States to intervene in almost any scenario. So there's no advantage to going to strategic clarity from strategic ambiguity. 美国明显的是在军事上面是比较清晰，可是在政治上面他并没有去踩到所谓中国的一个红线，他并没有公开支持不管是在台独啦还是什么啦等等的议题，在政治上面的一个模糊跟外交上面的模糊依然是持续的。美国总统拜登已四度承诺会防卫台湾，显然绝非虚言，但关键是用怎样的手段来防卫台湾。 I think there will be a military involvement. In fact, even if China tries to embargo one of Taiwan's ports, I think the first thing the United States would do would be to send the U.S. Navy to that port, just to force the Chinese to either attack us or back off. 美国在军事上吓阻中共的决心毋庸置疑，但军事是政治的延伸，在山穷水尽之前，极力避免战端。仍然是最好的策略。The United States should help Taiwan, but it should be the right kind of support. The best kind of support is doing things that actually help Taiwan better deter a Chinese attack, but that do as little as possible to inflame public opinion in China. I would like to see a greater U.S. support to Taiwan to include more training for Taiwan forces.More joint exercises and planning together. We have to be very careful so as not to do things that are going to again end up resulting in China doing things against Taiwan to its detriment. 面对中共扩张，台美之间的军事合作势必得在低调的前提下加快前进。TVBS 新闻李伟华、顾尚君，台北报道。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让您扩大视野，掌握趋势，接轨全世界。恳请订阅，开启小铃铛。